听说洗发精要买透明的，对身体比较好。谁能乱放给我冰在冰箱里面？为什么很多人都会说加珠光不好？它其实没有不好，它就看起来亮亮的，很像珠光感，所以很多人会用。但一派的说法会觉得今天的头皮就很敏感，想要用没有过多添加的东西，所以我们自己在做产品，我们都会选越简单越好，里面的主成分对我们头皮上或头发上是有实质功能性的。你不要看我们家这一款洗发精颜色不是透明的，主要是用了汉方草本去做，所以它的质地就是类似中药的颜色，有一点人参的味道。捏完身体都变好了。那这个是不是加了色素啊？没有，我们家这一款最主要是头皮保养，添加了蜂胶，怎么看起来很好喝的感觉啊？所以它很特别哦，每一批的颜色浓淡度都会不太一样。所以要怎么分辨色素跟天然？其实你只要看全成分的地方，它一定会有标一个色素的编码。说了这么多，那我到底要怎么挑啊？不要只挑颜值，也要挑内在，跟选男友一样。